为了因应南回公路拓宽的工程需求，9月3号到7号及9月10号到14号，每天晚上11点半到隔天早上6点钟，要封闭台九线新香兰段和金轮段。每个晚上呢，只有1个小时的时间是开放通行的，请民众要特别多加注意。为了给台东的乡亲们有更好的交通环境，不论是铁路电气化或者道路拓宽改建等工程，都不断的在持续进行当中。而乡亲朋友们盼望许久的南回道路改善工程，目前为了要因应拓宽所需，将从9月3号到7号，还有9月10号到14号进行道路封闭。在台九线上408公里处，也就是新香兰路段，以及台九线413.5公里处的金轮段，这两处位置实施夜间封闭管制，每天晚上11点半到隔天早上6点，封闭6个半小时，其中晚上2点到3点有1个小时的时间供民众通行。在进行封闭的期间，要请行驶该路段的乡亲朋友们多加注意，以免造成不便。记者齐伦综合报道。